但是有时候我们，比如说从一个，比如说为什么佛学里边最后有唯识啊？唯识它就分析啊，把这个把身心世界分成八识嘛，眼识、耳识、眼耳鼻舌身意、莫那识、阿赖耶识，它分成八识，这样分析最后分析空啊，然后就是分成有为法、无为法，把万法分成有为、无为两个部分，有为法又分成六百法，就是六百就是力学，就是他这么详细。既然但是唯识的理论第一点就是一切毕竟空的，缘起性空的，一切无生。既然一切本无生，我们为什么还要，就像我告诉你，为什么还要分析这个恐惧从哪里来，从哪里去？因为为什么是这样的？是因为修正的需要。唯识也是，他通过分析来把你，让你知道无生的见地。哎，有为法、无为法都统摄在无生见里边。所以，很多学禅宗的、学中观的人就不太喜欢看唯识的东西，觉得一切已经本无生了，有什么探讨呢？这就说你闭眼看花，你已经知道那个花是闭眼产生的，你为什么要探讨那个花呢？但是我告诉你，它是需要修正，是修正需要你有的，比如说你的恐惧啊，举个例子，我说它是无声的，它毕竟空，但你就放下了吗？不一定能放下。对，很多的东西是我们的受啊，包括什么，头脑的知觉，它不一定一下子你能放下。我说毕竟空，你是放不下，但是如果你把它分析。你哎，他从哪里来找不到，他去哪里灭到哪里不知道，他现在存在在哪里也找不到。你这样去，这样用这样的角度不断的分析这个东西的时候，哎，他真分析了没有？你可以放下他。他是需人的头脑是需要一个程序，哎，就不断的去这样，就是用另一个程序打破你现在固有的这个程序。我们就像一个电脑，它很多就是生生世世这些串习就是你不断的重复的这种习气。就是串习呀、啊，或者思维角度，因为因果带来的业力带来的思维角度，有比如思维角度，叫人力有人力的思维角度，猫有猫的思维角度，狗有狗的思维角度。为什么人力会具备这个思维角度？因为你有人。为什么你会是人呢？因为你有人力的业力，所以你投胎做了人。所以因为有人力的业力，所以你有人力的思维角度。但人力的思维角度，它就是这个程序，在电脑里是个程序，就像一个电脑。那这个程序它已经开启了，一旦你做这个人力的程序开启，用其他分析的程序把它击破。不是我现在放着，你那个程序开启了，我让它停下来，它不一定能停下来。那么打扰它，用其他程序进入，用其他正直接进入，其他直接进入啊，然后其他程序把它升级代替这个程序都是可以。所以哲学的分析也是有，但是如果你不知道一切毕竟空，那你这个分析是永无止境的。哎，如果你不知道无生界，那你这个分析恐惧的分析就无量无边了。你会分从一个小小的事情的恐惧心分析到，啊，它从哪产生的，潜意识还是表意识，然后又分析到，哇，这个恐惧是因为上一世我做了什么事，这一世恐惧，或者我小时候父母给的很多的，啊，什么父母的影响啊，或者来自于因果啊，你会漫无边际的分析这个恐惧，因为恐惧是变法界的。当我们一念起念恐惧的时候，这个恐惧就遍满宇宙一切处。你可以从三维分析、四维分析、五维分析，一直分析到10维，你也分析不完这个恐惧。那告诉我，你这个恐惧最终为什么产生？但是哲学就这样能分析下去，但是你是永无止境，所以会绕进去。但释迦牟尼说：“病也看花，毕竟空。”一句话，你分析啥呢？不用分析了，你绕进去了，因为有你，所以恐惧产生了，根尘同源，没有你，什么也没有，那个恐惧不存在，只是一个，就像你眼睛有病了，你有错觉，所以看见了，体验到了恐惧，用错觉体验到了恐惧，体验到了觉受而已。所以一旦这些知见进入，你学什么东西也是帮助你去证得的。包括物理学，你用科学的角度去分子、原子、质子，一直到学论，你去分析它。你分析就会分析，把这个物质分析空，否则你认为你就是个物质的，是吧？你在治疗一个疾病的时候，比如你是肝疼或者肺疼，你把它分子原子反正一直到穴路放大的时候，你在治疗的方案上用振动波就把它这个病治了，改变它的振动频率，你就能接受这个治疗方案，知道吧？如果认为你的肝跟心脏你一定是个物质的，你怎么能认为它振动就能把你这个病治了呢？肿瘤治了呢？如果你认为你这个肝是个肉物质的，然后它是有分子、原子、质子啊，中子这样一点点，我怎么你们学物理的，这样分析下去，一直到分析到最后，不是说物理学有，它就是个振动频率，是个波动，
好，那么有一天有一个医生是以波动的形式治疗你这个肿瘤的时候，你会接受这个治疗方案？你觉得，哎，是啊，如果你这个波动是健康的波动，我这个是病态的波动，你这个健康的波动接触我的，是不是能把我这个病的波动改变啊？那如果我这个波动变成健康的波动，是不是我的肿瘤会消失？你就会接受这样的治疗方案。如果你认为你相信佛学，你的一切都已经是光的话，你的心已经进入四维了，你是光的话，你是不是会接受某种光线的照入就可以治疗啊？因为你是光，它的光波长比你的它波长那个光谱啊，它是不是有其他颜色？比如说你认为你的，我们在三维会认为我们的肝是青色的，肝属木嘛，在五行里面，或者心脏是红色的，那现在心脏黑了，不是说你心黑了，是心脏心血管堵塞了，或者是心脏心肌坏死，它颜色变成了腐败的黑色，那么是不是一片红光过来的时候，你把它一片红光能代替这个腐败，把这个光的振动变成红色的时候，这个腐败会消失啊，你就会接受这样的治疗方案。当你接受了阴阳平衡、五行平衡这种理论，你就会接受中医的治疗。当你一旦把自己看成完全物质的话，你就会接受西医的治疗，长起一个包切了是吧，就没了，这就是西医的治疗方案。因为这个是最容易被接受的，因为三维是最容易物质化，人力是物质的，这是最容易被人力接受的治疗方案，这是西医的。所以你就会早起快迅速的把它切掉，然后你就心里认为它没有了。这种治疗方案起不起起作用，你认为没有了，这很重要的哦。你认为那个包包看不见了很重要的哦，但是它会复发，可能会复发的，但是你认为没有了。但是如果你认为从光的角度治疗，从波动的角度治疗，从振动甚至从声音的角度治疗，如果你认为你只是个阴流海，那是不是声音就五音治病法，你就会接受在中医里边有音乐音律治病啊。音律治病不是有音乐啊，不是唱歌啊，声音，直接声音，可能风的声音、雨的声音、音律振动波、音流，有音流来清洗。因为你的对知见不一样，你会接受不同的方法去，你就会受到影响。如果你一定认为自己是物质的，那其他方案是没用的，中医西医光啊波啊那些起不了作用的。对你，你如果把自己放在各个维度，你认为你是无形无相的，你是一切，什么东西进去都起作用，你都可以尝试。也许有的起点作用，是有的中医也起作用，西医也起作用，甚至光啊，甚至一句话。为什么有的人不是那种心理疗法，他一句话你心结开了病好了，心理疗法一句话，那句话有多重要吗？你也知道，理论知道，但是就从他嘴里说出来了，你就是治好。因为这我们要解释说，哎呀，那个人佛不打妄语啊，他的口业清净啊，所以他说出的话能帮助到我们。这是从理论上，这不是从科学界啊，就人文从另一个角度了，这是解释不清的。说佛爱，为什么佛的口中他的理论，他说出的话别人信服度很高啊，他能够治病啊等等，这个好像很迷信，但是从阴流的震动啊什么不一样的。因为一切由心而发，他的心跟你的心一样吗？他心里想的事情跟你一样吗？你念念不忘的就是我的我，他念念不忘的是很广大的众生，或者什么，他的心跟你的，它是从大海里吹来的风，你是从小水洼蹦起的小水滴，那种力量不一样。就说只不过是我们就是更多的就觉得局限于对人，就是哎说佛陀啊是什么，他是无所不能的，神话他了。就科学啊、物理学啊、从哲学你都能去探索这些，对你治病啊，未来你都可以运用到这个缘起的世界。虽然这是个幻境，但是众生执着缘起。众生就是缘起，当他破不了我执的时候，一切都是非常真实的。当你破了头脑的真实跟虚妄的虚幻的这两个概念的时候，这没有真实跟虚妄，众生受的苦就是真实的，他在这一世体验苦，他就是在体验苦，即使他是个佛陀，他也在体验苦，他在体验，他有觉受啊，只不过他叫体验，你叫实实在在是轮回进去了，你叫迷失，他叫体验。那个时候你就会帮到很多人，因为你有不同的角度，那就可以随机度众生，随机说法，然后随机
根据他能接受的，你对一个天人你就要说光明的东西，因为他是活在光明境里边的，他的正量境界，他包括他修正，虽然他是个人，他的心到达光明境，你就要讲解光的转化啊，你不要着光明跟黑暗的相啊，怎么怎么。对一个物质层面的人，那你就要谈的物质层面的东西多一点，就是不妥，这叫对机所教，会帮到很多人。包括你要是做医学的或者什么，你就知道哦。就像网上有很多人说，哎，我就是说推荐一味药啊，说你喝。你去把黑芝麻或者黑豆啊和大豆啊或者冲一下冲个粉，你吃你就能病永远好，一味药两味药就让你吃，对母仪立人这是可以的哦，你不要以为他是骗你。母仪立人因为他的心很清净，他是处，比如说有些养生的东西啊，养生就是有些食疗，对天人境界的人是可以的。天人境界的他本来心里就简单，没什么事情，他的病很简单，就是他清净，他没有很多妄念，他心里面没心结。这些人，哎，就寒来暑往，就一些饮食不调啊什么的，他就吃点对食疗就好了，不用吃药的。哎，但是你有心结，你得病了，你很重的时候，那就没用啊。就是他也是不同的人啊，有些人就有用，有些人没用的。就看对不同层面的病人，你要有些人物质层面他很重，你就让他到西医看吧，你就找西医去吧，是吧？就而且当然说不是说。就算你是天人等级，你其他等级也可以找西医，西医也西医迅速的让你感觉到你那个瘤子或者什么消失了。但是如果你的心灵力量大，你相信它消失，这已经很重要了。那你用其他方法，你治，只要它没消失以前，你始终觉得还在呢，是吧？你中医慢慢化掉也很慢嘛。我想将来肯定这个治疗越来越病啊，什么震动啊，这些阴流啊，各个角度的治疗肯定都会减，因为人们的思维打开了，因为我们已经互联网时代了，人们已经开始接受这种治疗手法，人们能够认知到这是可以的，因为跟病人的沟通可以达成，否则病人是不承认这种方法的，他不认你就不起作用，知道吗？病人不认就不起作用，所以信则灵嘛。性哲理不是只是他没有这个架构，他不认为他是震动的波动的，他不认为他是个波动，你怎么能拿波动治疗我呢？但是现在有科学了嘛，他能够把它分析嘛，分析成波动，哎，他想想也是啊，可以分析成这样的哦，是吧？最起码现在大家都能知道说，哎，你是一细胞新陈代谢的。不管听懂听不懂都说嗯是的，你真的知道什么叫新陈代谢什么叫细胞吗？就普及了嘛，这种理论普及了嘛。就是有时候就是说，如果有时候真的是你什么都知道，但是你的病治不了，那就是命，真的人家说不是病。我一直想有个电视里边那个人治病，说是去找医生，医生说我治不了，说你是啊，你是无病不治的，一说你是圣手，怎么能治？说你那叫命，你那哪是病？所以不要把这个很多事看得也太重了啊。如果有点事实在治不了了，人力叫绝症嘛，就其实有些时候不管他叫命也罢叫绝症也罢，有些就像那个机器有时候能维修，有时候也不见得修，但什么也不影响，有的人拖着病一辈子也没死，也拖到了后半辈子，也把幼儿期青年中年全过完了，老年全过完了，有的人也没病就过了个少年个中年夭折了，直接跑掉了，是吧？幸福不幸福只有自己知道，是吧？有时候我们没病的时候也不懂得珍惜，觉得这是幸福。很多人没病啊，身体很好，他也不觉得多幸福啊。有病也就觉得哎呀我病苦嘛，是吧？也是难受的。